过来，好，转过去。哎呀，太紧了！紧什么？来，哎，好，过来，哎，好，你看都这么大了，也不晓得紧紧，这胸部挺出来多难看。以后啊，每天早晨呢，都把它捆好啊，听见没有？少管。里边去，快去！快来，坐这儿。好好睡啊。一起玩。哦哦，下雨了，打雷了，青蛙、螃蟹、唱戏了。哦哦，下雨了，打雷了，青蛙、螃蟹、唱戏了。花狗大，你的膀子真大，你的胸脯也大。你要长得我这么大，还得吃十年饭呢。我再过十年，我就16了。还有十年，难得等啊！春官，去看看还下雨吗？哎，快去！花狗大，雨停了，姐姐，咱们走吧，快走，快走。春官。看那边我的牛了吗？嗯，拿这个去喂它。这是猪吃的。哎呀，猪吃的，牛也吃的，快去啊！嗯，哎，春，哎，别过来！
我的手头。怎么了？虫子咬的。哦，别哭啊，别哭别哭，姐姐看。姐姐，去，鬼大点东西！不，我不是鬼大点东西，我已经长大了。哎呀，长大了，长大了！哎呦，姐姐你换，我告诉娘去，你打我。吓死了！等等我，快！这边，快来！
三哥，啊，三哥，哎，过来过来。哎，就是那小寡妇。嗯。姐姐姐姐，嗯，给。去玩了，你看，不让你爬树，把裤子又撕破了。哪来的？树上摘的。你摘的？嗯。我还有好多呢，给。嗯。酸的，酸极了。真的有了。嗯。弄掉它，赶快弄掉它。嗯，那你认识郎中？花狗，咱们逃。逃。啊，逃到城里去自由啊！给别人帮忙过日子，这样不好吗？啊！哎呀，那怎么行呢？到了城里，谁也不认识，连要饭都要有规矩，不能随便的。都怪你这没良心的，都怪你害了我。我赌咒，我不是有意要害你的呀。赌咒有什么用啊？花狗。快帮帮我，把我肚子里这块肉弄掉吧，我害怕。像你呀，这一晚上都没睡着觉。人都说不是巧绣的书，想占个小寡妇的便宜，占不上，才非要沉的谈，连人家娘家人都没找来商量。哎，不能这么说呀。怪他自己做了丑事，这也是土里的规矩。笑笑，愣什么神？声就走了，取什么东西了没有？我们一向对他不错嘛。姨婆，看看厨房少什么没有？哎，哑巴哥，谁跑了？啊啊！花狗，他跑了。